那些用水做的猫咪，来看看哪个最夸张。第一，小橘猫，我真的是惊呆了，小橘猫从这么小的壶口钻出来，当我以为它钻出来准备滑走时，好家伙，又钻出来一个猫头，一个水壶里装了两只猫，应该是极限了吧。我的妈，又钻出来一只，第三只了，第三只出来应该没有了吧。我去，还有四只猫，我就想知道你们是怎么进去的，四只猫应该是极限了，这下应该没有了吧。我的天啊，还有五只猫啊，整整五只，这水壶哪买的，真能生猫，我也想买一个。第二，蓝白，蓝白想挑战物理学，从这个门缝下钻过去，铲屎官还专门测量了一下，门缝只有三厘米，这怎么可能钻过去。我的妈，你不会是用水做的吧。第三，蓝猫也来挑战液体猫，铲屎官给他准备了个管子，没想到他真就钻进去了。看来小时候看的猫和老鼠没骗我们，给个箱子就是个方块，给个管子就是一条，给他的垫子就是一滩。不信你们看，第四个牛奶猫躺在垫子上睡觉，还真就成一滩了。说实话，第一眼我还真没看出来这是只猫，我还以为是个毛毯放凳子上了呢。第五，橘猫不想待在笼子里了，就从笼子缝往外钻，头刚钻出来就被外面的老六扇了一巴掌，费了九猫二喵之力终于钻出来了，你看把孩子累的差点累成狗了。第六，白猫，我的妈，这猫是从另一个空间出来的吗？我说旁边的奶牛猫在看啥，都看呆了，这不会就是一滩水吧，明明是流出来的，把旁边奶牛猫吓得直接跳起来大喊，我滴个亲娘嘞。